因为我觉得它全上下都非常多小细节，我怀疑它里面其实藏有宝藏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打开给你看看好了。好好好好好，里面今天就觉得其实挑错衣服了。它很能装，它可以再装一把雨伞。这只是卫生衣而已。哦，这是卫生衣，我立上穿的卫生衣。大家好，我是秋叶，我们今天要来做街访。我们现在的位置是在迪化街商圈，这边除了有大家众所皆知迪化街的一条老街以外，现在也有很多改建过非常漂亮的咖啡厅，还有就是服装系学生最爱待的永乐市场。我跟你讲，在这边一定是可以找到非常会穿搭的人，我非常的期待哦。我希望同学们你们不要让我失望。 OK，我们现在找到了第一位，我个人觉得非常非常有型的同学，他从头到脚都可以就是 catch 我们的眼睛。来，我们来看看旁边这位，哒啦，有没有？是不是非常可爱？因为我们刚刚就远远看，就首先当然是先被你的那个绿色的衣服给吸引到啊，因为颜色非常的大胆。那可以来跟大家就是介绍一下，今天有什么穿搭的目的或想法而做出这身搭配吗？这件绿色的话，它是 Gap 长袖冬季款，然后它是高领，只是它洗到松掉，我只能把它折下来。反正我今天想要穿马丁鞋出门，想说黑色配黑色外套，听起来还蛮合理的。然后这件裤子的话是 Paul and Bear 的牛仔裤，然后耳机是因为很讨厌被路上的那些交通的声音吵到。这个包包的话，它是 Urban Outfitter 冬天的款式，它很能装，它可以再装一把雨伞。哦，可以装到雨伞。对，大家最喜欢问了，能不能装长夹或雨伞？它可以装雨伞。可以。耳环的话是我偷我妈的耳环，项链是就是我去欧洲交换，然后我在佛罗伦斯看到一家，它是那个贝壳的亮光者，然后我觉得它整体设计感很棒。你一身简洁利落的风格里面，刚好搭配上我觉得妈妈的复古耳环，我觉得它其实有一种不一样的冲突感，因为妈妈的复古耳环比较华丽一点点，且是你耳机拿下来或风吹起来的时候才会看到隐约的那种小细节。知道迪化街商圈会有非常非常多打扮相当日系的朋友，我这边找到一位超级抢眼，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边。嗨，出门的时候你为什么会有这个穿搭的概念跟想法？因为就是比较喜欢这种有点学生感的长裙，裙子其实就是很普通的，我住在日本，然后就是有那种学生裙啦，在哪里都可以买到那种，然后配上这个分子鞋，比较潮流的感觉，不会说真的像学生。那这个包包的话，其实是我的通勤包，因为我觉得就去上班要拿电脑包好像有点不好看，可是要拿背包也不太好看，我就买这种大的皮包，有一种复古的感觉。帽子的话其实是我自己做的，它叫水母帽，就是它像水母的形状，它的颜色我是以莫奈的睡莲那种蓝色、绿色、紫色的感觉。这个耳环的话，它也是日本的一个手作作家，他做的就是有一点东方风情啦。戒指的话，这个是在涩谷的Parco 是一间百货公司，它里面有一个选物店，然后是日本的手作作家做的。然后这是其实是我的婚戒，你的求婚戒怎么那么特别？对，因为我们就是已经结婚，可是一直没有买戒指，在柏林的时候就看到这个小蛇戒指，它的材质是brass， 它有不同 size， 就一人买了一个。然后今天很冷，所以要穿羽绒服，不然可能会冷死。你的羽绒衣里面是穿一般的卫生衣吗？还是？因为我觉得它全身上下都非常多小细节，我怀疑它里面其实藏有宝藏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，打开给你看看好了。好好好好，里面今天就觉得其实挑错衣服啦，有点冷。太有东西了吧，我的妈呀！然后可以给你看它的袖子，很可爱。哦，袖子也很可爱吗？真的耶！而且其实我觉得这样子搭配，虽然因为外面一身灰，可是里面搭配这样粉红色蕾丝，其实也不会突兀，也不会怪，真的是非常有搭配概念的人呢。谢谢你，谢谢。接下来我们要访到的这一位朋友，只能说他从一开始在这边的时候，我们都一直在偷看他，但是一直很怕打扰他做生意，所以我们不太敢问他。但是刚刚我们真是鼓起勇气来问他了。我们要问的就是在这边这个市集的老板，我们来看这位大哥，他打扮得多有型。嗨，大哥，请问贵姓？我姓李。像大哥的话，你今天这个皮衣啊，有什么样的故事啊？或者你个人本身穿衣服的时候，有自己什么样的习惯吗？哦，其实我希望的衣服都比较有机能性啦。那这个其实是骑摩托车用的皮衣，这个背心其实叫做枪背心啊，因为其实它可以放一些东西在你的夹层里。哦。
然后这个材质呢叫做赤子，就是日本的那个剑道的布料再去重制。这个眼镜是有什么故事的吗？大概1990的时候在纽约工作，很多像 James Dean 啊、布莱德彼得啊，他们都喜欢戴这种框的眼镜叫 Arnold、oh. 我很喜欢他们品牌的眼镜，这是复刻它的形状。好，那像大哥你在这边是皮衣，然后很有故事的马甲，那我们里面的内搭呢？这只是卫生衣而已、啊、这是卫生衣，我地上穿的卫生衣保暖用卫生衣是没错、oh, okay. 实用系的，像这些衣服可能在身上都超过5年10年了。然后包括鞋子也是一样，都是再重新再去修好，然后当作是新鞋这样穿。可是因为上面的那些就是使用过的痕迹，反而变成一种就是自己的故事，啊、对不 对？而且甚至我觉得，其实像刚刚大哥后面的店面，你刚刚大哥你是不是有说，现在这些衣服都是30年前，对，说是大哥爸爸自己做的衣服，然后留下来，对，所以其实大哥就是一个充满故事的一个人物，是在这边除了市集，还有在拍照，对不对？我的兴趣啊，我的兴趣。是用底片来去做摄影，很多 Goldsmith 啊，或者是 London Art School 的会来台湾学暗房。对这种暗房这个摄影有兴趣的，可以来这边找老板。好，等我给你们贴纸哈。没问题，大哥谢谢。谢谢。我只能讲这一集真的就是非常非常难访的原因，是因为真的太多会穿衣服的人，让我们不知道该选谁耶，这到底该怎么办才好，我们可能之后还要在这边再来拍一集。那如果你们喜欢这一集街访的话，记得帮我留言，然后帮我追踪 L 台湾的 YouTube， 然后还有 L 台湾的 IG， 当然还有追踪就是我的 CHO 下底线 YH 我的 IG 咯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